痰多化不完，体内必有寒，3个中成药：补阳气、散寒湿、挖出老痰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陈大夫。如果你总觉得嗓子有痰，痰多咳不干净，那就说明你该补阳气了。因为你阳气不足，就会导致你身体里痰湿过重，从而就会产生痰。首先我们要知道，脾是生痰之源，如果脾胃的阳气不足，脾胃虚弱，饮食水不代谢不了的话，就会容易生成痰湿。我们都知道，人体如果水积攒过多，同时还排不出去，也会形成痰湿。如果你阳气足，就会把水烧干，从而就不会出现痰湿的情况。就比如说地上有一滩水，如果天气热，太阳大的话，就会把这一滩水烧干。同时，这个太阳就是指我们身体的阳气，这滩水就指我们身体里的积水。今天陈大夫来教你3种中成药，补阳气、散寒湿，让你克除你的陈年老痰。第一个，金匮肾气丸。如果你经常咳嗽、咳痰、痰多，出现白色泡沫样痰，同时还伴有气喘、肢体浮肿、食欲不振、尿少等症状，这大多都是因为肾阳虚引起的。如果你经常劳累过度、熬夜、饮食不规律、作息不规律，久病就会导致人体阴阳失去平衡，就会出现阳气不足，从而导致肾阳虚。中医认为肾主水，肾阳对水液有气化蒸腾的作用，若肾阳不足，蒸腾气化无力，就会导致体内水湿无法被蒸发，从而就形成了痰。这个时候你都可以参考金匮肾气丸来温补肾阳，行气化水。第二，通宣理肺丸。如果你经常咳嗽无力，咳出的痰清稀白量多，同时还出现喘息、气短、四肢冰凉等症状，这大多都是因为肺阳虚引起的。肺是可以不散津液和促进体液代谢的，如果肺的阳气不足，就会使水不化气，津液停留，从而会生成痰湿，出现咳嗽、咳痰等情况。这时候你就可以参考通宣理肺丸来解表散寒、宣肺止咳。第3个，附子理中丸。如果你经常感觉喉咙有痰、恶心、呕吐、腹胀等，同时还会出现面色萎黄、大便少等症状，这大多都是因为脾阳虚引起的。如果你经常饮食不规律，吃生冷性食物，过度思虑、劳累、熬夜，都会引起脾胃虚弱，从而出现中阳不足，导致脾阳虚。如果脾阳虚，就会出现运化功能减退，从而不能正常运化水液，导致体内的痰湿增多，从而就会出现咳嗽、咳痰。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参考附子理中丸来温脾散寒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讲到这里。我是中医陈大夫，每天分享健康知识，带你走进健康生活。